为何狗狗死后不能埋，并非老人迷信，真实原因出乎意料。随着社会的不断发展，人类的生活水平也有了质的飞跃，家家户户都养起了宠物不说，而且还给宠物提供了最舒适的生活环境。殊不知，宠物的生命也是有限的，它们只能陪我们一阵子，却不能陪我们一辈子。那么，宠物的尸体应该如何处理呢？为何不能直接埋在土里？想必有不少人都知道，狗是一种极具灵性的动物，一旦察觉到危险，它们就会立刻出现在主人身边不说，而且还会不停地安抚主人的情绪。所以当它们离开之后，主人也想找个安静的地方把它们埋起来。没想到主人好心却办了坏事，狗的尸体一旦腐烂，就会滋生出大量的细菌。这些细菌不但会破坏土壤中的植被，而且还会降低土壤的养分。时间一长，周围的生态环境也不可避免地受到了威胁。除此之外，狗的尸体还能传播病毒。因为很多动物都是以腐肉为生，所以狗的尸体一旦被埋到土里，它们就会循着气味赶来。不一会儿，它们就将狗啃得只剩骨头了。殊不知，它们这一行为也严重威胁了它们的健康。一旦它们染上病毒，那么等待它们的只有痛苦。要是因此丢了小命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狗狗尸体的处理方式还有可能引发邻里纠纷。在很多人看来，狗狗入土是一件非常不吉利的事情。它们的尸体一旦腐烂，就会散发出刺鼻的气味不说，而且还会在周围传播病菌。如此一来，有小孩的邻居就不满意了，说不定还会找上门和他们理论一番。所以狗狗不能直接埋，并不是老人迷信，科学家早已道出了真相。死后的狗狗不能直接埋，那它们的尸体该如何处理呢？火葬就是最好的选择。随着人类对宠物越来越重视，很多城市和地区都有了完整的宠物链，就连宠物死后都有专属服务。他们不仅会给狗狗清理身体、整理仪容，而且还会让主人和狗狗进行最后的道别。这样一来，狗狗也走得非常体面，把它们的骨灰埋在地里，也算是让它们入土为安了。最重要的是，狗狗火葬不但不会破坏生态环境，而且还不会滋生细菌，可谓是一举两得。说到这儿，就有人疑惑了：如果我们所在的城市没有火葬服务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其实找个远离人群和水源的地方将狗狗深埋也不是不可以，但要注意的是，埋狗的坑至少要挖到1米以上，有条件的在里面撒点生石灰就更好了。这样一来，不仅避免了邻里纠纷，而且还能防止滋生细菌。除此之外，在野外风干也是处理狗狗尸体的最好方式。只要把它们套在结实的编织袋中挂起来，用不了过久，它们变成干尸了。虽然这样做有些残忍，但却节约了土地资源。所以处理狗狗尸体的方式也不是一成不变的，主人也有着多种选择。狗狗死前会有征兆吗？他们会用什么方式暗示主人？一般来说，只要狗狗提不起精神，就意味着它们时日不多了。为了不让主人伤心难过，它们大多会躲在角落里安静地离开。所以每当狗狗萎靡不振时，大家就要注意了。除了第一时间送它们去宠物医院之外，还要尽可能地陪在它们身边，说不定这就是你们相处的最后时光。当然，不吃不喝和大小便失禁也是狗狗离开前的征兆。只要狗狗到达一定年龄，它们的身体器官也会跟着罢工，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它们的吞咽功能也会跟着下降，随地大小便更是常有的事。所以当主人看到这一情况时，千万不要责怪狗狗，并不是它们想这样做，而是它们控制不了自己的身体。与此同时，主人也要提高警惕，因为这很有可能就是狗狗最后的时光。当然，狗狗在离开之前还会出现异常反应，随着它们身体机能的不断下降，它们的四肢也难以支撑起它们的身体。这样一来，它们走路也会变得摇摇晃晃，即便是摔倒也不会有太大反应。所以大多数狗狗都不会突然离开，它们死之前一定是有征兆的。在最后的日子里，它们不求能吃得多好，只求主人能时刻陪伴在自己身边。所以宠物爱好者在察觉到不对劲时，一定要多注意宠物的情绪，千万不要把它们扔在一旁不管，不然它们也会带着遗憾离开。而且狗狗死后，千万不要让它们直接入土，一旦它们的尸体腐烂，就会严重影响到生态环境不说，而且还会滋生病毒。你们觉得狗狗的尸体应该如何处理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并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